我婆婆招待的最好的朋友来她家吃中国饺子，结果包个饺子把家里现金流给包乱了，现在连超市都进不去。我婆婆最好的朋友奶奥米从加拿大东海岸大老远过来西海岸来找温迪。奶奥米刚来，温迪说今天立冬，我儿媳妇说今天得吃饺子，你跟我们一起包。结果可怜的奶奥米跟温迪一家包了1个下午，耗时3个半小时，一共包出来17个，就6个能吃。他们到底是咋包的呢？还真是我妈教的。我妈告诉温迪说，包饺子这个事儿哈，一定要有生产线，擀剂子、擀皮儿、塞馅儿、捏饺子，提前分好，流水线得走起来才能快。他们呢真是认真听的，分工无比明确，非常用心，以至于擀剂的时候先擀好了，揉成了数个小面团，放在了饭盒里，万事俱备，准备开包。但是加拿大的生产线它的确不一样啊！注意看，画面里的女人叫小温，她是生产线上第一个上线的人。温迪第一个上来，她依次完成了皮儿、馅儿、皮儿馅组装3个步骤。接替她的是她的老公布莱恩，再接下来上场的是她的大女儿，最后上场的是小女儿。然后温迪返场，再从生产线的开端进行循环。我妈说的生产线，它真的滚动起来了，但让人没想到的是，滚起来的是人，而不是线。3个小时过去了，奶奥米连口饺子汤都没喝着，看着外面逐渐黑去的天，奶奥米明白了，这饺子立冬肯定是吃不上了，立春都够呛，给奶奥米饿的呀。当天晚上改签回加拿大东海岸法语区去。温迪还想挽留，说你再等等，怎么不见饿呢？我说温迪啊，人家奶奥米是加拿大极为稀缺的印第安土著，这个血统在加拿大一共没剩几个了，要指你的饺子，那还得少一个。结果我们的温迪晚上在生产线上坚守太久，腿都抽筋了。我说这个年纪女性啊，容易缺钙，要注意保养。给你买了盖尔奇铂金液体钙，钙 DK 配方，这个 VK2 是钙有效吸收关键，小胶囊好吞咽，液体配方吸收也快，补钙不荒废，走遍中国都不累。这都不算啥，最好笑的是啊，温迪听说去年早打在铁岭吃饺子时候吃着硬币了，说这个是发财和幸运的好兆头，他没吃着，还挺遗憾。这次轮到他家包饺子了。他家也都想争这个好彩头，就非要也往里放硬币。家里把所有人的兜翻一遍，一共5块5面值的硬币全放里头了，一共包好30多个，没舍得吃，全冻起来了，留着以后慢慢吃。结果第2天全家去超市，他们都已经上车出门了。尼寇突然说，超市门口那个手推车得往里塞硬币才能用，谁有硬币呀？那我硬币搁饺子里呢。布莱恩说，我的也搁饺子里呢。温迪一摸兜，so do I呀！完了，咱家硬币所有家底都搁饺子里呢，于是马上掉头回家画饺子。布莱恩捧着饺子说，画哪个呀？温迪说，我哪知道啊，咱家没有吸铁石，那咋整？都画了呗，超市要关门了。最后发现这饺子它包的慢，画的更慢。温迪急性子，直接把冻饺子都煎了。但是问题来了，当时塞了5块5，一共找出来4块5，饺子这4个人都吃了。那现在这1块钱的赃款，你猜它到底在哪里？我的婆婆温迪来了一趟中国，进货1箱子小商品回去卖，本来想靠这个发家，结果砸得一塌糊涂。第一个出问题的就是大金表，当时温迪在成都荷花石批发市场一口气批了4块大金表，一共80。他当时放的话，今天批发小癫狂，明天北美3套房。结果回加拿大，温迪就把他老板的儿子叫到家里来推销，说什么这是代工厂大牌同款、联名款、限量款，批发市场学的销售话术全学会了。结果老板家少爷拿着表鼓捣3分钟说，你可拉倒吧，这表2月份还有31号呢，2月份还有31号呢。这波表砸手里了，又卖上旅游纪念品了。上个月去雍和宫，一人可以免费拿1把香，温迪来回走了3趟，拿了3把，甚至把早打的香也骗走了，带回了加拿大。回去就开始琢磨怎么把这个香卖出去，一根一根卖，薄利多销。结果呢，这加拿大人也不知道买回去干啥用的，这玩意儿呢不买。温迪也挺拼，告人家这个叫 Chinese candle， 哎，你可以把它当成生日蜡烛，冲着它许出来的愿比洋蜡还要灵。结果正赶上尼寇的老姑奶10年了，第一次拜访他家，正赶上人83岁生日。温迪现场教给老太太拿香过生日，一方面是说清一清库存，另一方面就是给潜在用户打个样，把好评传出去。生日这就过上了，到了大寿的关键时刻，点蜡烛，蜡烛都折了。温迪说，折就对了，这样更环保。这个香什么特点？就是你说它代表1岁，哎，可以；你想让它代表更多岁，也可以。你看看现在1岁，看，哎，变2岁了；2岁，哎，变4岁了。岁数随便掰，寿命 DIY。结果把蛋糕推上来的时候，生日歌一起，屋里灯一关，黢黑一片，几个小亮点要灭不灭，忽明忽暗。这83高寿过的那叫一个风烛残年呢，温迪依然坚持，他虽然没有点亮房间，但他点亮的是梦想。然后大伙就吹这个 Chinese candle， 他点不亮，他吹不灭，越吹越旺，越吹越红。而且这蜡烛量大呀，一蛋糕跟插秧似的。老太太吹蜡烛的时候还83呢，一炷香的功夫吹完84了，再吹这有可能就人生最后一个蛋糕了。温迪挺苦恼，我说温迪你先别急，你带的东西它不好卖，你下次带点美妆护肤类的，带点我老用的国货珀莱雅红宝石面霜 3.0， 他家口碑特别好，用的还是淡纹更快的环肽，我用的就是清润版，水水润润的很温和，这胶原一冲上，脸可不就看着饱满年轻吗？最后一个翻车的是温迪卖的搓澡巾，温迪卖搓澡巾前期销售还是成功的，因为有需求，成功卖出去好几个。温迪都飘了，说
说未来的加拿大人手一块搓澡巾，加拿大就是金国，他就是金国英语，金国英语。但售后出了问题，他光告人家往死搓，就使劲往死搓，然后皮肤就焕然新生。但他没跟人说得先沾湿，对方呢也挺要强啊，回家那真往死搓，滴水未沾，汗搓，皮肤没有新生，皮肤牺牲，搓没了。人家现在要求索赔，一共买了他仨搓澡巾，现在要斤斤计较，斤斤计较。大胖媳妇儿带着他加拿大的老母亲去体验了一下北京老胡同，结果被后海区人力车夫拉进了永久黑名单。到了后海，温蒂见到了人力车，没见过呀，嗨起来了，要乘车。拉车师傅离眼看，哎，一金发女郎远远走来，看着挺年轻的。温蒂过去说：“我可以吗？”师傅是个老北京啊，上来吧您。温蒂说：“那我可以带着我的儿子一起乘车吗？”师傅说：“行啊，上来吧。”温蒂一回头，儿子过来，儿子就过来了。师傅大受震撼，这不行，这不成。温蒂说：“你说的我可以带儿子，哎，儿子上来，儿子上来。”然后后海之行就开始了。师傅蹬了不到20分钟，蹬抽筋了，回头跟他娘俩说景基本就是这样，该看的都看了。大胖姐说：“这个海我光看后边了，还没看前边呢。”师傅说：“这个海只有后边，没有前边。”温蒂说：“为什么？”师傅说：“因为它叫后海，它叫后海。”温蒂说：“那时间上还差12分钟呢。你告诉我，为什么在这个后海观光可以差时间？师傅说：“因为后海也叫什刹海，也叫什刹海。”然后师傅就开始解释说：“我吧，不是说不拉您，我是拉着你们娘俩，我蹬不起来，您知道吗？我这5点钟交车，我就是现在折返我都来不及了。我这不交车，人给我罚款。”一听罚款这个词儿，温蒂抽了。什么罚款？我说温蒂啊，温蒂，冷静，呼吸，罚他，不罚你。大胖姐说：“你还不了解他们，他就听不了罚钱这个词儿，一听着钱从兜里掏出来，哎，这个动词他就要嘎，重度焦虑。他不管是谁的兜，这么说吧，就是国民消费总值每1块钱的涨幅，都是从我妈命上压过去的。那英国女王在世的时候，明明有马，又买了一匹新马，跟女王3月没说话，3月没说话。然后温蒂就说：师傅，赶紧5点之前杀回起点，我可以下车，你别被罚钱，赶紧回去。师傅就说：真不是我不拉您，主要是您说您有一儿子，我心说也成，谁成想，嚯，太大了，您这儿子太胖了，您儿子，您让他下来，我管他叫爸爸。大胖姐在后边。我呀，温蒂冲他儿子都不是你的错，你太沉，让人家罚款，去，你拉师傅走。于是大胖媳妇儿和拉车师傅对调，把他的母亲和拉车的师傅拉回了原点。什么低着你的头？是谁叫你这样？Hello， 你好。Hello， 你好。劳驾，您呢？师傅坐在车上，旁边坐一温蒂，旁边别的师傅路过，他还跟人解释呢。真没辙，这儿子太大了，这儿子太胖了，他回来之后，温蒂被刺激了，就非常不理解，说我在加拿大是 XS， 我是小号，怎么在这儿就被识别为胖子了呢？于是开始疯狂锻炼，拉着他儿子把能用的健身器械全用上了，天天练。他俩虽然都用，但是都胖了。儿子是所有健身器材都躺着用，不好好练；妈妈是练是好好练，练完吃1桶冰激凌。所以不怪这些器材，器材是好器材。所以我现在就要把这些健身器材都放闲鱼上卖了。我看很多人都在用闲鱼 APP 卖闲置，幸亏有它，什么电子跳绳、筋膜枪、什么滑雪机、什么这个呼啦圈，还有这3个肌肉大胖媳妇婀娜身姿的拍立得，10几样，通通10块钱出掉，全部断舍离。上闲鱼搜张彩玲就可以带走这些科技与狠活。我告诉你们实话，为啥要卖啊？这是我爸让的，我爸受不了了。我爸天天在那做饭，他就在门口练，给我爸整的怪不好意思，进厨房都不敢出来。温蒂还经常拉着我爸说：“哥哥 ，come on，要不要跟我一起锻炼？” Guga, come here, join me. Bye. Bye. 我爸说：“不搞这个，不搞这个。不搞这个，不搞这个。